刚直不阿真性情，艺高胆大走江湖。刘凤春先生从京城回到颐和园，继续做看守。那个时候大殿已经盖成，从那以后，刘先生便在殿中练习。说起来还有这么一段故事。有一天夜里，他一人正在店里练功，越练越起劲儿，越练越高兴。练得正在出神的时候，忽听背后好像有一片树叶飘然落下，回头定睛一看，从房梁上跳下一个人。刘先生一个进步，一手按住对方的肩，一手用二指杵向对方的眼睛，厉声问道：什么人竟敢在此偷看我练功？对方连忙说：刘老师，别打别打，我是山东曹瞎子的徒弟，专门干偷盗。听闻刘老师武功高超，特意偷偷来观看，本来想向您学上一招两招，但是干我这行也学不了，特地下来见刘老师一面。刘富春道：记住，以后不准暗地偷看，有把子力气干点正当的行当。你请吧。那个人推开门，一下窜出去，一溜烟的就跑了。刘凤春先生在颐和园做了9年的看守工作，功夫大成，后来又回到了京城。初回京城，他就住在师兄弟和师侄的家中。这从侧面也反映出当时八卦掌20门人关系非常的和谐，亲如手足，互相帮衬。但是时间久了，刘先生觉得多有不便，也不是长久之计。刘先生有个妹夫在某县做银店的经理，刘先生决定投奔他。妹夫见到内兄来了，非常高兴，热情接待。刘先生生性耿直，见面就对妹夫说：我来了也不白吃白住，你银店不是缺保镖吗？我给你做护卫，这样你呀管吃管住，我也不要工钱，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妹夫知道内兄的脾气，连声说：好好好。妹夫接着对刘凤春说：明天呀，我们东家要来，东家是知府，这次荣升道台，道台是正4品，从3品，有时候是2品，官位不低。明天东家来了，您陪着吃饭，您就做下手。刘凤春说：好。第2天道台来了，吃饭的时候，妹夫对道台说：大人，这位是我内兄。哦。刘凤春坐在下手，旁若无人，他不善言谈，更不会阿谀奉承，自顾自的只顾自己喝酒夹菜吃饭。妹夫在一边看得心里着急，但是也不好说什么。道台见刘凤春这副样子，心中也有些不悦，于是问道：刘先生干什么事儿啊？练拳的。刘凤春答道：哦，练拳干什么呀？打人嘛。刘凤春又答道。道台心中更不高兴了，但想到他也是客人，又是下属的亲戚，不好说什么。接着道台说道：打人，我带了俩人，一会儿你们比试比试，行吗？吃完饭吧。刘凤春答道。吃完饭，大伙儿七手八脚的拉开桌子，双方拉开了阵势。道台心中好笑，其实啊，他是想让俩保镖揍刘凤春一顿。刘凤春说：来吧。道台扭头对2位镖师说：你们2位谁先上？2
位镖师拱手谦让，还没决定谁先让，就听刘凤春说：“让他们俩一块上吧。”二位镖师有经验，一边站一个，刘凤春站中间。来吧，刘凤春左边一个调掌，一转身，右边一个调掌，二位镖师一边一个全倒下了。这场面可惊呆了道台，他心想，这人功夫真了不得。一场比武3下5除2就结束了。于是道台对刘凤春先生说：“刘先生真是好功夫。”扭头又对他妹夫说：“和你商量商量，明天让刘先生随我上任，我把2位镖师给你留下，2个换1个，行不行？”妹夫满口答应：“太好了，太好了。不过我内兄脾气不好，还请大人海涵。”第二天，刘凤春随道台走马上任。3年后，道台告老还乡。这3年，刘凤春先生也挣了不少银子，回到家乡买地盖房，过上了富裕的日子。下一集为您播讲5·1劳动节的内容。